欢迎大家收看最新一期红领巾广场舞课堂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支非常好看的舞蹈《温柔与霸道》。下面我们就来欣赏这支舞蹈吧。一共3组动作。第一组动作，4个把拍加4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第二组动作，2个把拍4放跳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三组动作，8个把拍加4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
三四五六七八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请看背面分解。第一组动作，4个把拍加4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第二组动作两个把。第一组动作，4个把拍加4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第二组动作，2个把拍4放跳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三组动作，2个把拍4放跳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分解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心甘情愿做你囚禁。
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最新一期红领巾广场舞课堂。更多精彩节目，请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我们，期待我们下次再见。